顺利过关，事无结算，一切都尽在我掌握中。美股依旧是稳步上涨，投资根本不用担心。今天的心情是大不同啊，大不同啊！恭喜大家，星期五美国期货事务日结算，道琼股价指数逆势上涨了32点，虽然只有小小的32点，但是至少可以说多头啊是又过了一关啊。星期五美股啊可以说是一则以喜，一则以忧。喜的是什么？忧的是什么？今天周末抢先报，让我 GD 老师来告诉你哦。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周末抢先报，让我 GD 老师来告诉你，星期五晚上美股发生了什么大小事，对台股后续到底有什么影响呢？哇，星期五美国期货事务日，大家有没有一颗心扑通扑通特调腰？唱的有点走音啊。总之啊，因为星期三台指期结算，台股啊是压低结算。大家一定很担心说，星期五美国的事务日，哇，又是期货结算，会不会跟台股一样压低破底？哇，真的要走空了。结果呢，美股其实星期五晚上并没有走空哦。我们来带大家看一下星期五晚上美股的走势到底怎么样。总之呢，我先跟大家讲，其实表现是真的非常好的哦。好，我们先来看一下来道琼指数的部分。道琼指数结算并没有大跌哦，依旧是逆势上涨了32点。虽然说大家觉得哇，老师这个涨幅没有很多啊，但是大家想想看，它有持续的破底下跌吗？没有啊，这没有破底下跌，这不就是我之前一直跟大家强调的利空不跌？因为有事务日结算，大家很担心会往下跌，结果跌了吗？没有跌。好，所以道琼股价指数没有跌，是逆势上涨32点的，所以大家不用太担心这个市场会走空。再我们再看到纳斯达克指数的部分哦，一样哦，大家看到没有？一样是上涨的，这边你有没有看到？一样是上涨，收红上涨的，这个底部啊越打越稳。好，一样，纳斯达克指数代表什么意思？代表科技类股啊也开始止跌回稳了。那我们再看到我们的最重要的，大家最思思念念、念之在之的什么？台积电 ADR， 台积电 ADR 的部分，大家可以看到，虽然说是小跌，小跌了0.42%，但是大家看一下，它是不是一样维持在底部震荡，并没有出现大幅度的下跌。如果大家要看一下，比如说呢，你想看一下近一点，就觉得这个有没有可能再度走空？因为我目前看起来，大家看到没有？我们再看一下，这有点问题。好，来我们看一下这边呢，是不是跳空向上？跳空向上了之后呢，它依旧是维持在相对的跳空。这边有一个小小的跳空，这边有一个小小的跳空，大家有没有看到？再放近一点，你需要再近一点吗？你可以再近一点吗？你可以再近一点，哇，极限了，不能再近了哦。大家看到没有？这边是不是有一个小小的跳空缺口？这边因为这个不好画，没有办法现在画，所以大家看到没有？在173这边有一个小小的跳空缺口。星期五呢，台积电的 ADR 依旧稳健在这个跳空缺口之上，所以我建议大家，你看一下台积电都开始止跌回稳了，台股根本不用担心啊。如果你现在真的想做空，我真的建议你啊，放下屠刀，不要乱做空啊，不要再乱追高杀低了。好，那我们再看一下，除了台积电 ADR 之外，辉达这就重要了。辉达大家想看，现在我们台湾的一个主要全指股都是以辉达马首是瞻。这一次呢，辉达它要做什么 AI 基础建设，找的都是哪一些厂商？找的都是台湾相关的重要全指股啊，不就是鸿海吗？华硕啊，这些台积电也是啊，对不对？微影、微创都是它很重要的供应商。
据传啊，有155家，这一次在 GTC 大会啊之后，有被黄仁勋找去吃个饭。大家想想看，吃个饭就是讨论一下未来要做什么 AI 基础建设的一个产品。所以我认为啊，辉达如果股价能止跌回稳，其实啊，对于台湾的主要全指股、AI 股都有利。那辉达止跌回稳的话，台股你说不会止跌回稳吗？好，所以呢，我们再看一下，如果你还不相信台股会涨，我们看到这是谁？美超微。美超微不就是台湾 AI 伺服器的公司吗？来，这美超微就是不是台湾人，刚刚讲说，因为他投影片突然跳掉了，因为在家自己录，说真的是有点难度，要自己控啊，自己要放投影片，还要自己看说，哎，你荧幕现在照的怎么样？真的是有点难度啊。好，所以大家要包含，放下心，要包含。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美超微的部分，美超微在星期五晚上哇大涨了7%，看不出来是不是？来，我们仔细再放大一点，可不可以再放大一点？再放大一点，哎，不行了，哎，可以耶，再放大一点，再放大一点，放到极限了，有没有看到？美超微涨了7.8%，那美超微它做的产品不就是跟台湾的广达啦、鸿海、技嘉、伟创、伟影都一样是做 AI 伺服器的？那凭什么美超微可以涨？那台湾的 AI 伺服器就不会涨？你看一下美超微是不是也都慢慢涨起来了？这边是不是有一个蛮漂亮的一个底部慢慢成型当中？这边有没有再破底？没有再破底啊！我一直跟大家分享一件事情，什么事情？大家想想看，我知道最近大家对于投资啊是非常的悲观，我也知道现在啊其实大盘不好，就是一直在低档这样震荡，要跌下去又弹起来，跌下去又弹起来，很多人心里都非常悲观。但大家想想看，如果在这么多的利空之下，美股都不会跌了，对不对？关税嘛，关税的问题，还有什么战争的问题，战争好像不会结束，还有什么那个中国的禁令，其实现在市场上有很多的利空，在这么多的利空之下，台股也跌不下去了。我认为低点就像我之前讲的，低点就在不远处。从基本面来看 ，AI 它的需求并没有改变，现在只是技术面，因为过去可能涨太多了，那筹码比较乱，造成现在就筹码比较震荡，就是开始下跌修正。那修正完毕之后，我觉得终将会再创新高。你会发现股票市场上很神奇，最近很多人就开始跟你喊空，确实最近好像做空比较好赚，真的吗？在股价持续往下跌的过程当中，你借得到券吗？你借不到，有些券根本就借不到。那或者是呢，你手上的股票你全部把它卖掉，大家想看过去我一直有跟大家分享一件事情，不要说我分享了，巴菲特讲什么？别人恐惧，我贪婪。这代表什么意思？股票市场上大部分的人都是在恐惧跟贪婪、恐惧跟贪婪之间来回。那在恐惧跟贪婪之间的来回，你会发现这就形成一个追高杀低的陷阱。为什么？当大家最近在最恐慌的时候，都想要卖掉手上的持股，对吧？你很想卖，对不对？不要说你很多人在我的留言板上面都写说，老师，鸿海我要给它卖掉了。等一下我会跟大家讨论，这就是大家在最恐慌的时候，你卖掉了以后，你会发现打底完成之后，它如果再喷出向上，难道你要去追吗？这样子你不是又陷入了一个追高杀低的陷阱吗？那最近确实股票做多好像不是很好做，但是我告诉大家，多头一定会胜利的，因为现在并没有金融风暴。联准会那边，我之前跟大家讲过，有人说很喜欢我的喷枪，对不起，喷枪在公司没有在家里，我很想拿出来，好不好？我跟大家讲联准会虽然说这一次没有降息，但是它量化紧缩，我说过了它量化紧缩从250亿变成50亿。再讲一次，它量化紧缩是什么意思？本来要在市场上收回资金250亿，现在只收回50亿，那不是留了200亿在市场上？那留了这200亿在市场上，你觉得股市会走空吗？不会。那再看到基本面，基本面也很好辉达说它的营收下滑了吗？没有那你要说台积电去美国设厂，今天我有看报纸，我今天看到报纸的消息是什么？
辉达要增加在美国的采购量，那也就是说啊，辉达必须因为川普的关系，要在美国那边扩大采购，对吧？因为辉达因为川先生的关系，川皇的关系，要在美国那边扩大采购，不得已呀、那台积电去美国不就也刚好而已？它必须要在美国那边设厂，服务那边的需求。那如果他不去的话，他的龙头有可能会被其他，比如说三星跑去美国设厂，或者是本来就是美国本土厂商的 Intel 抢走怎么办？与其毛利率降一点不如台积电它维持它龙头的地位，不就是对于它的股价，对于它的基本面是更有帮助的？所以我告诉大家，不用太担心台积电去美国设厂这个问题，它迟早利空反应完毕之后还是会向上的。好，这边是跟大家分享一下那个台股的东西，台股问题不用担心，因为大家看到台积电 ADR 刚刚有跟大家看过了，也没有什么跌了。好，那再来大家比较担心，比如说像陆股的部分，来比亚迪，其实你看一下星期五下跌之后，有一个下影线咯，有出现下影线咯，也就是说它慢慢开始止跌回稳。这边有没有看到？这开始止跌回稳了，大家也不用太担心。再看到 A50期货的部分也是一样，开始慢慢的收红了。那我告诉大家，陆股为什么不用担心？第一个原因是什么？来，第一个原因是，其实过去这3年在中国股票市场上没有什么新的散户投入他们的股市，所以以目前来看，他们大部分的筹码都在他们的国家队里头。那既然在他们的国家队里头的话，国家队不会砸盘吧，把自己的股市弄崩盘。好，第二点呢，其实以过去这几年来看，中国股市的融资余额增加幅度并没有再创新高，现在只是在中间一半的水准，所以我认为散户参与的程度还没有那么高。那后续呢，都对于多头来讲还是蛮有利的。那最近大家可以看到，像腾讯阿里巴巴持续发布最新的 AI 模型，而且效率可能都比那个过年期间发布那个 DeepSeek 还要更高。所以中国那边他们是非常努力，因为我觉得你单纯从失业率或者一些经济数据去看，比如说通膨指标各方面去看，中国确实不好。但是如果你从冷冰冰的数字去看，你看不到人在底下的努力。其实像我们华人，我们就是比较努力一点点，所以中国人那边失业率比较高。既然失业率高，他们更担心自己手上的饭碗，好奇怪，自己的饭碗或自己的工作不保，那他们会更认真、更努力。所以你会发现，哇，中国只要看到一个方向，他就努力一直做，一直做。比如说像最近他们在做机器人，其实真的是很厉害。我前2天有给大家看过影片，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我前2天的一个影片，里头有什么机器人后空翻学李小龙这是欧美人好像目前来讲还做不到。所以我认为在中国那边比较努力的情况之下，我认为它迟早经济会起来的，这一点大家不用太担心。短线的震荡，那我觉得震荡洗完筹码之后还是会向上。那最近呢，观察的关键我会看什么 ？KD 指标。KD 指标如果再次向上的时候，就是我的决胜关键了。我到时候会继续跟大家分享，因为坦白说，也有些人会怪我，老师为什么你不在高档把它卖掉？我就问大家，有谁有办法卖在最高点，买在最低点？那至少我可以跟大家确定的是，它不会走空，不用担心，好不好？那后续我会持续的再继续帮大家追踪后续的状况。那今天呢，我们还是一样按照惯例先跟大家看一下那个就是最新星期五晚上的一个重点的一个财经新闻。来，星期一，来我们看到星期一的部分有什么？对不起，不是星期一，一周这边第一条新闻是什么？我觉得比较重要的是，过去一周有341亿的美元资金流入美国股市，那也就是说，美国它的股票一直有人在买，那迟早会喷的，那不用担心会走空。再来，关税升级，大家看到没有？美股跌了吗？美股破底了吗？台股在破底了吗？没有好，所以这个利空会持续的淡化。我这几天一直跟大家讲过，我认为会在4月2号之后，也就是大家记清明节过后，一切
都会结束，结束了以后就有机会带动股市向上。那也就是这样，所以下个星期有可能是大家逢低进场的最后机会。那再来呢，台股一则以喜，一则以忧嘛。那我认为有一忧哦，可能就是美光。美光它的财报是优于市场预期，但是股价大跌了8%。那记忆体到底还有机会吗？等一下来跟大家分享。那再来讲，真的是蛮气愤的。最近有台湾被美国点名是肮脏15国，你才肮脏嘞！你肮脏，说我们肮脏，你才肮脏嘞，对不对？好，所以呢，这肮脏15国是什么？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美国财政部长在最近的演讲说什么？因为有15个国家对他们美国关税不公平，所以呢，他要对这15个国家怎样课同等的关税？那这15个国家包含什么？来，我们看一下，欧盟中国墨西哥、越南、爱尔兰最重要就是台湾、日本、韩国，通通都上榜了。那我认为台湾会被免税的几率是蛮高的，毕竟最近我们赖总统动作是蛮大的，一下要扩大那个美国购买天然气，那军购也要扩大。再来呢，他也说了，台湾有很多产业会再去美国扩大投资，所以我认为会让川皇是蛮满意的。那台湾应该可以避过关税。好，这一点的话，我们4月2号之后就可以看到了。那这边呢，我还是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有的时候我觉得蛮有趣的是什么，你知道吗？常常有一些人会在就是报纸上做一些预告，我觉得这预告真的是超级无聊。我每次看到报纸，我都觉得很想笑，你知道吗？什么你知道吗？我们来看一下，我觉得很好笑的是什么？来，新债券天王，这叫什么？冈雷克预期美国经济衰退的几率是50%。如果大家以后看到这种衰退成长的几率是50%，这种新闻根本就是我可以说垃圾吗？我可以说垃圾吗？因为50%我也可以跟大家分享。来，我告诉大家，星期一台股上涨的几率是50%。这样你得到了什么？你预告了什么？你根本什么都没讲好不好？所以我觉得我每次看到这种新闻，我都真的是啼笑皆非好不好？那再来的部分那当然刚刚已经帮大家看了那么多的重要的一个指标指数，那最重要的大家最关心的还是什么？台指期的部分。来，我们来看一下台指期的部分。台指期的部分的话，来，星期五晚上台指期也收红了，小涨20点。虽然说小涨20点，还是蛮值得庆幸的，因为呢，我们的底部没有持续的破底，现在的台股就是在一个防守阶段，只要守住前低了，不会持续性往下跌了，迟早多头都会再发起一波攻势的。这边底部呢，大家就要忍耐。那底部呢，我刚刚讲过了，也是给大家进场布局的机会。好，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我们看很多人会唱空，你唱空嘛，你脑袋就空空。大家看一下台股到底跌了多少？我把2条线画出来，2条线不是3条线哦，我2条线画出来，大家就知道为什么现在放空可能会脑袋空空你看一下，我这2条线画出来，台股有跌破这个区间吗？这不就是一个区间震荡吗？有持续性的下跌走空吗？并没有并没有持续性的下跌走空，你凭什么说它是走空？没有嘛，对不对？这你需要拉近一点看吗？好，你要再近一点，来跟刚才一样，来，我们拉近一点看，来，有跌破吗？有跌破这2个低点有跌破吗？对不对？最近就是在22000点打底，那打底完成的时候，它就会再攻一波，就算没有上去，没有突破24000点，我坦白说现在的台股也还是持续的区间震荡。那为什么我也跟大家讲过好多次了？市场现在还是有钱，基本面是好的，所以不用担心。那我们有些人就会很看空，你知道吗？我说星期五过后，我觉得台股是一则以喜，一则以忧喜的是什么？我刚刚讲过了，大家看一下，就是辉达它要推动史上最大的基础建设，就是 AI 基础建设。那我刚才讲了，你看美国时间19号晚间，它宴请了超过150家台厂供应链人士，与会人士包含了这不是台塑、华硕、
鸿海董事长这些大咖150家都是台湾厂商，那你说台股会不好吗？台湾基本面会不好吗？这就是洗的地方。再加上我刚才讲了，台积电 ADR 有跌吗？没跌啊，好不好？好，那当然了，我知道，我昨天不是有跟大家讲说，千万不要看空，看空脑袋空空啊。好，那当然就是有人会在留言板上面讲说，老师成龙我不知道，这边他写的不是我写的，我没有看他节目。成龙叫大家放空，他空头的指标就是鸿海。讲到这边我没有看他节目，可是我听到人家放空鸿海，或者是台积电或广达，我就有气啊！这么好的公司，你在看空这些台湾最重要的公司，那不就等于看衰台湾、看空台湾吗？你看空台湾对你到底有什么好处嘛？好不好？那讲了，那说真的，你看很多人都会在那边留言说，可能觉得现在就是空头了，不然这样子啦。因为其实我觉得我要跟大家分享，我就是坚持看多。如果你真的觉得台股就是没救了，后续就是会持续的往下大跌，跌破2万点，跌破了1万，那你可以在我下面留言，没关系。很多人那种做空的人很喜欢唱衰别人，唱衰别人是什么意思？就是你做多，我就跟你做空啦，我就对做。这种人很多啊，我觉得做人要正面一点，做人要积极一点。那如果说你这么负面没关系，你来我这边留言板留言，你就说老师我就是看空，我就是要跟你拼了，没关系。那我就来跟你对做，你喜欢跟人家对做，我就也跟你对做，好不好？怎么样对做？这样好了。如果有人想要放空，对不对？那在我下面留言，很悲观的，你有多悲观，你就留多少言。你看空1则留言，我就做多，好不好？有100则我就投资100万，有200则做空留言，我就投资200万，有300则我就投资300万。台湾的 ETF， 这样可以吗？我来挺台股，我来挺大家，好不好？明明就不是空头，何必呢？好不好？只要你在我下面留言你是看空，空到爆，不用讲原因，没关系，1则留言我就来1万块，我就一直投，有100则我就投资100万，这样可以吗？200则，好不好？200则做空的留言，我就投资200万。但是你不要心里是做多，然后呢想要看我去投资，然后呢就在下面乱留言，好吗？不要这样啊！我们是做多的人，我们是正面积极的人，对不对？我们是健康的三铁人，何必要为难自己呢？好不好？但是我说真的如果你真的是很悲观的，没关系，你在下面留言，那我就来，好不好？你做空，我就做多，那我们就看一下下个月过后，甚至有可能，也许只要1个礼拜，下个礼拜过后，我们来看一下是谁赢谁输，但我觉得可能要到4月了。好，那一样建议大家要积极乐观那我们还是看一下，其实很多人留言那我都有在看，只是因为今天我要录影，没有时间回，好不好？好，来，再来的部分，刚刚讲说鸿海要做空嘛，那其实我认为鸿海从技术线型来看，确实它现在就是在底部震荡，那底部震荡就真的涨不上去了吗？好，我们来看一下鸿海的部分，鸿海的技术面的部分，来，我们先切换画面。来，鸿海的技术面确实是在底部震荡，但是我一直跟大家分享，你看这边是在底部震荡，它没有持续性的破底，其实筹码是有慢慢的变干净。那我说过，投资不能只看技术面，我们来看一下基本面的部分。它基本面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营收有没有持续性的下滑？它营收没有持续性的下滑，而且呢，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它2月的营收有没有是年增56%，1月的营收是年增3.1%，也就是说它的营收是持续性的成长。那我们再看每股盈余的部分，每股盈余呢，从去年的第1季开始是稳定的向上，虽然说第4季有稍微下滑一点点，那下滑的幅度就是从3.55到3.34，其实这个降幅还是可以接受的。因为它全年度的获利还是比起去年来讲是成长的，也就是说鸿海的基本面并没有改变，那大家就不用太担心了。鸿海呢，就算再跌，我觉得也不会持续破底性的走空，它会震荡之后再走高。那其实技术面在底部震荡是合情合理的，因为上一次去年的8月也是一样大家可以看到。鸿海的部分是不是从什么220、230左右一路大跌到160
160之后它反弹大概到180左右就上不去了，这边是不是有一个空头压力？来，这边你如果要看的话，这边是不是有一个反弹这空头的压力？来，这边是不是有一个压力在怎么跳空缺口的压力在这边？好，这边我画不出来，来，这边是有一个缺口压力在这边，这缺口压力上不去，你就觉得它要走空，要一路的往下跌，结果呢，后来有持续性的往下跌吗？没有啊，你看一下，它就在这边区间震荡而已啊。你看区间震荡之后，突破区间以后，它又持续的向上挑战新高。你真的要出全指股，我也建议大家至少要等反弹，就像这一波的鸿海，鸿海弹到了225前高附近之后呢，又出现了一个 N 头，你至少要在这个 N 头附近出现，应该说叫 N 头附近，你至少要在这个 N 头附近再做一个卖出换股的动作，千万不要出在现在，有没有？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的鸿海是不是在相对的，就是在最低点，你现在出绝对会出最低，好不好？不要乱做空。再来呢，我们可以看到今天呢，这是比较令人担忧的事情是什么？比较令人担忧的事情，我认为是美光啊。美光啊，它的营收爆出来是非常好的，但是它第三季跟第四季的毛利率稍微有点下滑一点点，那就是造成什么？市场上觉得有点担心啊。美光的股价虽然说很好，但是股价大跌了多少？星期五股价我说过，星期五呢一则以喜，一则以忧。忧的就是记忆体，记忆体你会发现，美光股价大跌了多少？大跌了8.8%左右。好，它大跌8%，大跌8%的话，就大家很担心说记忆体类股会不会持续性的往下跌，对不对？那记忆体类股的部分，其实我们之前有跟大家讲过了，我讲的是什么？点序、群联、宇瞻还有品安，对吧？那其实说真的，品安我们讲很久了。平安从3月7号，我一直跟大家分享，它一根涨停之后，第二根涨停，第二根涨停之后再创新高，喷出要爆牢，然后呢，再来2根涨停之后，又再一次涨停，突破了30块，然后再隔一天呢，又再一根涨停板，是不是如同我讲的，震荡区间震荡的时候要提早布局，喷出要爆牢，你看爆牢之后持续的再创新高，创新高完之后呢，坦白说。我们在之后有一直在就是突破的时候，我有请我们的团队成员一直要爆牢。那我们到上个星期五，我们已经全数获利了结了。所以其实美光的一个下跌，对我们来讲是完全不受影响的。我反而会在等什么？在等下跌修正的时候，再进场去布局其他的，比如说记忆体类股，或者是逢低布局的股票。好，这就是跟大家分享说。这个美光的部分下跌，对我们来讲，我之前讲的记忆体类股我已经出清了。那就像我讲的，投资股票本来就是你要那个类股啊轮动，你就是要分批操作。所以呢，在类股轮动的时候，像我们之前讲的，比如说像原物料啊、记忆体跟机器人工具机，大家可以看到，其实它都轮动上涨。轮动上涨完之后呢，其实大家就要怎样？逢低再去买，逢高把它卖出，来回操作。那金融市场的部分，我一直跟大家强调，巴菲特有说过一句话。巴菲特说什么话？别人恐惧，我贪婪，对吧？巴菲特说别人恐惧，我贪婪。那既然呢如此的状况的话，最近来讲大家是比较悲观。那大家比较悲观，我反而觉得，就是要进场的一个好机会。因为就像我一直强调的，不要每次都在悲观的时候卖股票，不如就趁这一次悲观的时候买好股。那等到下一波大家在乐观的时候，大家在抢股票的时候，你反而是可以逢高获利了结，顺势收割，好不好？好，那一样我会建议大家，现在这个行情啊，我们要学巴菲特，别人恐惧我贪婪。那在别人很害怕、很担心要做空的时候，要不离不弃，坚持看基本面，买好股，逢低布局，绝对好安心。那今天节目就到这边，因为其实我觉得星期五啊，美国的15日结算对整体来讲是好事的。下个礼拜我认为应该是持续的区间震荡，等到了清明节过后就会有另外一波的涨势，蛮有机会就出现了。所以我反而觉得现在在低档，如果你要换股，不如等到反弹
再去买，再去换。那你现在出会出在相对的低点，但如果说你真的不知道怎么办，没关系，一样跟着我们一起坚持，不离不弃，逢低布局，买好股，坚持做多，财富最多哦。今天节目到这边，我们下次见，拜拜。你追高的股票，我来帮你解决。先解套，后赚100万。解套计划持续进行中，欢迎加入我的 LINE 小老鼠 GD1788。无论是好股还是坏股，找到好买点都是标股。我是何基鼎，超过20年的投资经验，专门研究转折买卖点，从投资分析、选股到操盘策略，帮你培养财经软实力，掌握赢家思维。投资要获利，记得订阅、分享并加我的 LINE@。摩尔证券投顾0800668085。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